大家好，我是群主，欢迎来到我的参数分析节目。vivo 发布了它的最新款性价比平板啊，那么它的旗下 iQOO 其实也发布了一款产品，然后 vivo 呢自己也发布了一款 vivo Pad 5。那么在之前的节目当中，我已经讲完了 vivo Pad 5 Pro 啊，它是先出的 Pro， 那么 Pad 5标准版是后出的啊。那我们接下来就来看一看它的配置、它的卖点、它的性价比如何，适合什么样的人购买啊，以及它的价格会在后面说到啊。首先啊，它的第一页它叫什么真旗舰啊，是吧？它不是 Pro， 但是它给定位在一个高端产品线，对吧 ？vivo Pad 5啊，往下看，首先它就介绍了，它的生产力什么意思呢？它是可以安装 PC 版的 WPS 啊，还有这个 CAG Viewer 啊，就是可以看文献、看论文这么一个软件啊。那么这是它的总结，我们一个一个大图来看啊。好，它首先强调它的颜色很青春啊，然后很轻薄。那么590克 6.62 毫米，作为一个12寸的平板，就是一个正常的水平啊，颜值还是可以的啊，颜值还是可以的。颜色呢也确实是比较清爽啊，这蓝色、黑色、粉色倒没什么特别啊，因为别家大概也就是这些类似的颜色，对吧？颜值上没什么特别，但也没什么毛病啊，也是非常简洁的啊，非常简洁的。然后摄像头这里只有一颗摄像头，加上一个小闪光灯啊。好，往下看啊，天玑9300加，它开始强调它的性能啊。天玑9300加是采用台积电4纳米上一代的高端处理器啊，上一代的高端处理器。那么它的性能啊，都是不管你是玩游戏还是娱乐，还是所谓的一些生产力的需要，都可以满足到这个性能的需求。结合它的价格来看的话，它采用一个上一代的高端处理器啊，也是比较有性价比了，因为这一代9400吧，它可能会搭载在更高端啊、更贵的机器上，是吧？好，什么冷静散热这个的啊？它加了一些石墨的散热，就是它可以让这个导热效率更高一些。但是呢，我说实话呢，在平板产品上，本身它的散热空间就比较大啊，它本身就要比手机表现要好啊，所以说加了这些散热之后呢，只是会让它这个性能呢，包括这个功耗，可以在更长的一段时间保持在一个高功率的状态下工作啊，它的性能释放肯定要比同样搭载9300加的手机要好一些啊。好，往下看。游戏画面啊，你看这么大的一个平板，它还强调打游戏这件事情啊，什么这个射击游戏啦，什么开放世界手游啦，都支持这个超帧并发。但是请注意一点，它这个超帧超分超帧并发这么一个功能，说白了就是提升你游戏的画质，因为你这个平板屏幕很大的嘛。如果说把帧率把画质提升的话，它相对于手机来说显示会更明显。对吧？因为它的屏幕很大，如果你的画质有所提升，它是在平板上更容易体现出来的。但是请注意，它这个超分超帧并发这个功能，你搭载一个散热背夹才能够满血释放。你平时没有散热背夹，它会功率很高很热啊，一会儿这个性能就会降下来的。但是如果你搭配一个散热背夹的话，它就可以开启这种超帧超分的高画质打游戏。然后呢，它的功率会跑得比较高，其实也是有点耗电这么一个功能，但是它确实能够提升游戏的画质就是这么个意思啊。这个东西你要平衡自己的功耗这方面。好，往下看可以什么直播什么的游戏直播助手边玩游戏边播自己玩游戏就这么个意思超长续航，它告诉你10000毫安时的容量，那么它这是典型值嘛？额定值是在9700，就是9800到10000之间吧。它这个实际的容量其实是不到10000的，也就是9800、9900这么一个水平那么对于一个12.1寸的平板来说，这个电池容量其实不算大那么很多甚至跟它尺寸差不多的，甚至尺寸比它小一圈的电池还比它大一点点所以说这款平板只能说这个电池容量吧，将够用够用是够用，只不过它没有它的竞争对手大这个电池不是很大一般情况下呢也够用，可能跟它的竞争对手相比也就差那么200-300毫安时的电池但是说它没有别家大没有别家大，就这么回事。实际的体验上这个续航的差距不会很大不会很大。好，往下看，12.1寸的屏幕这里明确告诉你了，它是一个镜面屏它是一个镜面屏，LCD 的屏幕应该是LCD 的屏幕，它这里没有强调144赫兹刷新率，10亿色然后高分辨率它做了一个色彩管理，它把色准调的比较好，那它应该是专业同色的应该是同色的，它都是 vivo 设备的话，
支持同色的设备呢，这样的话显示同样的内容下，在不同的 vivo 的产品里，它没有色差啊，就看起来过渡是比较自然的啊，过渡比较自然。然后它告诉你至高亮度900尼特，这个至高亮度应该是平时体验不到，得特定条件触发的啊。好，我们往下看，一会儿再看具体的规格就知道了啊。它这里说了，哎，色彩管理确实是全局同色嘛啊，就我刚才说的，它有色彩管理，色准做的也还可以啊。好，全场景护眼啊，这就不说了啊，这没什么好说的。护眼就那么回事啊，影院视听啊，震撼享受啊，给你几个大喇叭，那么屏幕很大，喇叭也给大一点啊，这样的话你刷剧啊，看片子啊，这感觉会不错一些啊，感觉会不错的啊。当然你不能跟太贵的机器比啊，那么在2000多啊，2000多这个价格里还可以，还可以。大屏幕给你大喇叭啊，你这个干什么都行了，基本上这个机器。啊 ，PC 机文档什么 Pad 也是工作站啊，这就是强调它的生产力了嘛，是吧？就是它可以安装 PC 版界面的 WPS， 可以做一些轻负载的办公啊 ，PPT 呀修改一下呀 ，Word、Excel 啊表格修改啊，简单的这些修改数据都是可以做到的，都是可以做到的。然后现在这个处理器的性能也够，运行这些软件呢，虽然它不像 Windows 的那种真正的 PC 功能那么全，性能肯定还是跟不上的，但是简单的辅助型的办公，或者说你临时要修改个东西，已经可以做到了，这些软件是可以满足这些轻负载的。但是呢，你想有更好的体验，你就得买它的套装，就得买它那个键盘的配套，对吧？好，那你就得再单独花钱买配套的键盘。这样的话，你把键盘各个方面再加上，对吧？那几乎于相当于一个便宜的笔记本的价格，是吧？好，多屏互联、信息共享什么的，高效学习啊，这些东西就是自家生态的联动。其实，智慧 AI 啊，什么学术顾问、PPT 助手，这些都是各家都有的一些 AI 软件的功能，自带的笔记啦，是吧？自带的什么搜图了，这些各家都有的东西，我就不过多的介绍了啊。然后它还可以生成 PPT 啊，都是它这个蓝心小微里的功能啊。然后 Pencil 啊，就是它也支持手写笔啊，它这个手写笔相比上一代可能在延迟上会稍微有所升级啊。那么我们都知道，目前在这个书写体验上做的最好的是果子和华子的设备啊。那么其他的品牌像 vivo 这样的呢，它也做了啊。虽然说优化的肯定不会那么完美，但是现在呢，由于硬件的提升啊，它的书写呀，包括它的一些自带的一些笔记的软件什么的，也都能用了，可以满足一些基本的需要啊，然后它这里啊，推荐你买它这个键盘嘛，推荐你买它这个双面背夹，就到时候你根据自己的需要来选吧，根据自己的需要来选。好，往下看。大图的宣传卖点就没有什么了啊。我们一会儿看这个硬件的规格，你看它这里就告诉你了电池的容量啊，然后它测试续航呢都是在这个150尼特的亮度，然后不联网，然后播放本地的1080p 视频测出来的续航，所以说那不是你真实的体验啊，不是你真实的体验场景啊。但是呢，我就是说它这个电池在业界啊，在同样尺寸的这个平板当中啊，它不算大的啊，不算大的。当然了，它比它的竞争对手小呢，也没有小太多啊，也就小个200-300毫安这样啊。好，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具体的硬件规格。首先3个颜色不说了啊，长宽高刚才也看到了，厚度啊、重量也可以接受，作为一个12.1寸的平板啊。然后这里啊有8+128起步啊，然后最高你也可以选16+512，8+256，12+256也可以选。看一下价格吧，国补的价格啊，起步价就是2039块1毛5啊，对吧？这个起步价还行啊，因为它给的芯片还是不错的，然后屏幕呢也还可以啊，有些基础体验是能够给到位的啊，就是看你个人的需求了。如果你希望使用寿命长一点，怎么也得12G 起步啊，那就只有12+256，国补之后是2634块1毛5啊，就2600多。那作为一个天玑9300加，然后各方面都能够满足需求的一个平板呢，主打一个性价比，我认为这个价格2000多是可以接受的。那么它在运行 PC 版的 WPS 啊，包括那个 CAG Viewer 那种看文献的软件上，也会使用的比较流畅一些。那么你买8+256、8+128，体验上可能会略有所下降，因为什么呢？一会儿我们会看到硬件的规格，在128这里是有所不同的啊。好，价格大家都了解了啊，顶配就是3000啊，2999，16+512，其实也不贵啊。如果你这个轻度需求的话，这个能用很多年，对吧？就是看你自身的需要了啊。12+256的，其实一般人也都够了啊，那么群主呢，就是为了考虑到很多人买这个本子是为了这个使用寿命长一些，然后性能能够保证使用寿命嘛，对吧？就是买一个配置高一点。我会把这个12+256的版本挂在评论区，如果你们有其他的选择，你们点进去之后啊，自行选配，然后颜色都可以自己去选，我就不把所有的链接挂上了，没有这个必要啊。
你们点进去自己选就行了啊。但是我最推荐这个嘛，所以我就只挂这个配置啊。好，往下看啊。天玑903加是上一代的高端处理器啊 ，OK 的，性能是可以保证的。不一样的就在这里，虽然运存都是 LPDDR5X5 4通道啊，这个是不错的，但是128只有 UFS 3.1啊，不仅容量小，而且你安装游戏、安装应用的速度是没有256和512快的啊。所以说群主在这个性能上，在使用寿命上会更加推荐12+256的版本，因为它用 UFS 4.1的嘛，就是各方面规格会高一些啊。128它就没有4.0以上的，所以说它最高支持到3.1。而且坦白说，如果说你已经愿意花2000多买平板的话，那么2000出头和这个2600多中间差了这么个500多块钱，你能不能接受？这个是可能是消费者更关心的问题。如果说你预算十分有限的话，甚至有很多1500块钱的平板供你选择，你也没必要再多加1000块买2000多的嘛，对不对？所以说根据自己的需求来，我觉得性价比好的还是12+256，因为它至少使用寿命会更长，它后台啊，未来这个后台挂的这个应用能更多一些啊。所以说我推荐12+256的版本。那么电池刚才已经说过了，它的额定值只有9790毫安时，那么实际容量就在9800到1万之间啊，那可能就是不到1万毫安时这么个电池。那么这个电池在同样尺寸的平板和它的竞争对手相比的话是偏小的，只不过小的也不多罢了啊，而这个充电速度有点慢啊，可能这一刀也是砍在电池和续航上啊。充电速度就不是很快啊，那很多同样尺寸的都是给到60多瓦，它这个最高就是44瓦了，44瓦。那你可能充满要2个小时啊，你可能充满是要2个小时的，1个小时肯定是不够啊，肯定1个小时、1个半小时也不一定充得满啊，1个半小时不一定充得满。但是1个半小时吧，你平常不是从0开始充的话，也差不多了。那么你想完全充满，可能是需要2个小时的，啊。好，屏幕显示刚才这里已经说了哈。一个7:1:5的这么一个比例啊，还是比较接近那个纸张的感觉的啊。那比纸张比 A4 纸肯定是还要小2圈的啊。12.1寸，然后高清晰度的屏幕，144赫兹的刷新率，触控采样率分为几档。那么在你打游戏的时候，它在一些游戏上是可以支持到480赫兹的一个触控采样率的，平时可能就是120、240居多啊，120。然后刷新率呢，你也可以自己设置嘛啊。LCD 的屏幕，所以它宣传那个900尼特亮度啊，肯定不是你日常使用的体验，日常的体验也就是500尼特，就是平常手动也就能到500尼特了啊，估计也就是这样的一个水平，500到600是最高水平了。我估计它这个屏幕素质能不能到600都不好说啊。就是你日常的体验，只要不是 HDR 啊这种特定显示内容、特定条件触发的亮度的话，它肯定到不了他说的那个900尼特，那都赶上 OLED 屏了啊。那这 LCD 屏幕啊，通常在这个价位的平板端，日常就是只能在室内使用是比较亮堂的，你拿到户外用，有可能在阳光下是看不清楚的啊。所以说尽量还是在室内使用这个平板啊。好。自拍摄像头500万像素，规格比较低啊。后置800万像素也是规格不高啊。前后都各有一颗摄像头。当然了，这个2000多的这个价位，你不可能指望它这个拍照啊、录像更好啊，那是不太可能的。视频最高也只能拍到 1080p 的这个水平了。所以说。临时应个急啊，什么拍个文档什么的啊，包括这个超清文档功能也支持啊，就是你拍的照片它可以转换成一个文档的那种样子啊，我觉得这个功能还是比较实用的，但是它摄像头的规格肯定是比较低的啊。那么我觉得日常的话，你还是用手机拍吧啊，用这个平板你就不能起到一个特别清晰的效果、特别高画质的效果，它是不支持的。如果说你工作特别需要用平板拍照的话，那你可能还需要考虑一下啊，它这个摄像头规格不高啊。好，这个扬声器它告诉你是6扬声器啊。但是它没有专门的什么调音了啊，就是一般般的吧，但是喇叭还是挺多的，音量还是挺大的。那么作为一个2000多的平板，它可以满足你刷剧、看电影啊，各个方面看动画片什么的，甚至听听歌也都能听啊，这都没有问题。毕竟它这么大的尺寸，不可能给你太差的喇叭，要不然就没法用了，是吧？好，我们往下看，蓝牙5.4也是最新的规格啊，采用这个新的蓝牙耳机跟它连接都是没有任何问题的啊。USB 不错啊，给你一个3.2的速率啊，它 USB 速率挺快的，它是为了什么呢？为了你导数据快啊，这有线传输的时候会比较快，但前提是什么呢？你的那根数据线也得支持 USB 3的速率。如果是你充电上那根线的话，可能只有 2.0 的速率，所以说这个东西给到你了，你可能插一个手机 U 盘那种扁口的 C 口的 U 盘插上去，可能会是支持 USB 3速率的啊，所以说这个传输效率还是很高的。那确实是在这个方面有一定的生产力的作用。对，比如说你这个手机 U 盘，你身边没有真正的 PC 啊电脑的话，你就想用它这个 WPS 临时改文件的话，那么你把这个扁口的 U 盘插到那个电源那个口上，它就是 USB 接收了。
啊，它就可以高速传输一些文件进到这个平板里面，对吧？所以说我觉得这个功能还是很实用的，对于一个大屏幕的平板来说啊，好。那它就没有什么 NFC 和红外传感器这些东西了，它就不像手机了啊。那么这个平板，我认为结合它的价格呢，还是可以的，没有什么大毛病。当然，它也没什么指纹那些东西啊，就是主打一个性价比吧，主打一个性价比。它在芯片上一些核心性能方面的东西是给到你的啊，然后 vivo 的那些什么办公套件什么，它也都支持。我觉得它这个平板呢，主要还是卖它的性能，然后呢，它本身自家也有一个Pad 5 Pro， 然后它自家的 iQOO 也出了平板，是吧？所以说产品线也不能都重复，所以它就是在其他方面，是吧？做些取舍，维持它这个标准版的这么一个产品线，我个人认为是这样。然后前面呢，我也出过很多期平板了，大家可以自行参照的去看一看，对比一下啊。然后呢，我还是说，我再说一遍哈，我就是还把这个12+256啊。就是我最推荐这个配置啊，其他的配置吧，我觉得吧，要么就是有点价格高啊，要么就是8+128那样的话，长时间来看的话，多用几年的话，就是可能会性能会有点落后，这是我个人的一个看法，行吗？那么这期节目就做到这里，如果对大家有帮助的话，点点赞，点点关注，我们下期节目再见。